所以呢，这次呢，我随汤家班与竹影小吉来参与这次活动，同时呢，还要演奏我早期创作的一首作品，大家也非常熟悉的笛友们，《西湖春晓》。那么《西湖春晓》的创作应用就运用了丝竹音调而创作的。也是非常典雅秀美，所以呢，我想呢，欢迎大家亲临音乐会的现场，我们来共同欣赏我们竹影小吉与汤家班共同承办的丝长竹青的音乐会。谢谢大家。